这是厉害的啊，接下来要更厉害的，来，请把这个隔绝的玻璃罩拿上来，好，给我。好，接下来呢，好，我要汪涵跟我一起集中精神在体育馆上面，这个就是接下来的题目。好，大家猜猜看接下来会发生什么事情。每组啊派一个人认为接下来模式师会让你发生什么，发生什么事情，现场的观众可以给我提示哦，可能会杯子碎了啊，然后吸管消失了，杯子碎了，吸管消失了，还有没有其他？还有没有答案？我的想法啊，我的想法比较浪漫，吸管变金条。你这个想法是比较暴力，好不好？你的想法呢？是浪漫，你的想法是一种什么浪费？院长，院长，院长，我觉得应该是杯子转过来了。哇，那就是有一杯红酒，然后吸管插在杯子上面。哇塞！杯子进过来，里面有红酒，吸管插的，这算相当有想象力了，相当有想象力。OK， 我觉得应该是杯子和吸管在跳舞，杯子和吸管在跳舞，对，在跳舞，哇，跳舞，浪漫的想法，不浪漫的想法。刚刚我似乎听到对方有一位队员说吸管变金条，说实在话，居然还有这么俗的人，对，他们的想法是很多都变金条。对对，没错没错，大厨就是大雅嘛，对，独跳不到众人啊。贾，你觉得呢？没有，我觉得其实刚才他们所有人说的我都想过。嗯，那你想都有可能。你说一个你的。没有，我觉得就是这个吸管会在上面转圈，吸管会转圈。对，好了 ，OK， 接下来我把我的精力全部，我们把桌子拿到前面一点，留圈。来，汪涵跟我一起集中精神。嗯。集中精神哦！哇哦！回收回收！很热哇！回收！大哥啊，我猜中了！对，然后我就听说那边有一种惊奇，就说大哥我猜中了。